常规的声音在现场拍摄中就会被录进同期声里。这些声音都会让你的影片更具真实感。那咱今天就说说那些不为人知但又容易被剪辑师忽略的声音。在拍摄现场，有一些声音是没有办法被录进同期声里，比如心跳声、呼吸声，甚至玻璃窗在冬天结霜的声音。类似于这样的声音，我们叫拟音。拟音可以在影片中增强氛围和人物情绪，比如狙击手在完成狙击任务的时候，无论室内还是室外，剪辑师会弱化现场的环境音，反而把狙击手的呼吸声和心跳声突出，从而体现此时此刻狙击手的专业度。比如在很多的恐怖片当中都会先用晚上和空房间的条件营造一个恐怖的氛围。比如木门关门的那个声音，脚步很小心踩在地板的声音，其实都可以增强恐怖的氛围感。当你想增强人物性格或者突出此时氛围感的时候，可以用拟音代入。平时越是难听见的声音，在特定的环境下你放大它，反而会比那些本来就有很强声音的画面更震撼。听觉上有一种上升感，随着时间的推移给观众带来期待和悬念。音效到达最高顶点的时候有一个戛然而止。上升与停止实际在电影预告片里是比较常见的，往往用上升与停止营造一种紧张感和电影预告的收尾。结果前制造悬念，往往在预告片高潮阶段的最后会用上升与停止的音效配合画面的顶点剪辑，给观众营造悬念感。You'll remember this moment for the rest of your life. 表现人物情绪升温的过程，除了用音乐可以表现人物内心的变化以外，也可以用上升与停止音效表现。比如我们说电影中的一个人物此时面部并没有什么表情，也没有什么激烈的动作，那你可以就用上升与停止的音效来表现这个人物此时内心的一个心理变化，也在向观众揭示此人内心爆发前的一个临界点。空间内的氛围变化也可以用上升与停止的音效来表现这个空间此时的一个紧急的变化。大家可以关注我们下面的留言来找我们领取这些不为人知的音效。